各位同学，我们在上一节介绍完神经系统之后，接下来我们要介绍跟我们人体恒定作用有关的另外一个系统，我们叫内分泌系统。好，首先第一个表格，我们先来介绍神经系统跟内分泌系统的一些比较。好，看到作用的速率，这个神经系统的作用，好，它是非常的快的，所以我们写快速。内分泌系统，它作用好是比较缓慢。下一个比较传递的方式，神经系统我们知道我们是借由电流冲动来传递电流。内分泌系统它是借由血液循环来运送所谓的激素。好，这个激素，来我们看这里，这个激素它就是一种荷尔蒙，一种化学物质，哦，可以维持我们身体的恒定。我们这一节主要就要介绍各种激素。好，下一个比较作用的范围，好，神经系统范围比较狭窄，时间作用的比较短；内分泌的话，范围比较广泛，好，时效会比较久。好，讯息到达的部位，神经系统一般都作用于动器，所以是肌肉跟腺体，比较局部，哦，身体特定的地方。内分泌系统的话，激素需要经由血液送到目标细胞或者目标器官，好，才会引起反应。好，相同点，一样都是协调身体各部的活动。好，可以分泌化学物质。这种化学物质就是所谓的神经传导物质，有两个哈，正肾上腺素还有乙烯胆碱，那个高中才会背到。第一个，什么叫分泌细胞？体内可以分泌物质的特化细胞，我们叫分泌细胞。比如说，分泌唾液里面有特殊的细胞，好，可以分泌唾液、分泌胰液啊、胆汁等等，好，这个叫特化的细胞。第二个，什么叫分泌腺体？好，腺体是由这个细胞组成的，由分泌细胞聚集而成的，什么？这个叫器官。所以腺体是一种器官。好，第三点，内分泌腺，好，由产生什么的细胞所组成，由产生激素，或者写荷尔蒙也可以。它埋在微血管网中。接下来，我们用这个表格来区别内分泌腺跟外分泌腺。所谓外分泌腺，就是有输送管的，而内分泌腺它是没有输送管，它是利用血液运输的。这个叫分泌细胞，这个一点点的我们叫分泌的物质。比如说，这个分泌的物质是唾液，分泌细胞分泌唾液之后，再把它送到消化管，所以它是有特定的管道，分泌物借由输送管输送到特定的部位，或者比如说肠腺分泌的小肠液，利用输送管送到十二指肠，像我们的皮脂腺、汗腺、泪腺、胰腺、消化腺等等，都有特殊的管道。再我们看右边的图，这一点点的就是激素，也就是荷尔蒙。生产激素的细胞分泌激素之后，利用扩散作用进入周围的微血管，这里有微血管，利用扩散作用，然后再借由血液输送到作用的部位，像甲状腺、脑垂腺、肾上腺、胰岛等等，都是经由血液来输送，它没有特定的输送管道。内分泌腺，好，它的一些特征。好，第一点，它包含了等下介绍到的脑垂腺、甲状腺、副甲状腺、胰岛、肾上腺，还有我们的卵巢跟睾丸等等。内分泌腺能分泌各种荷尔蒙或者些激素。第三点，
激素会随着血液好输送到作用的细胞，借改变体内的化学变化协调生理。第四点，激素的特性好有这几点，看第一个 A， 它的成分它是一种有机物，也就是蛋白质，好，它是一种有机物。好，它什么特征呢？它具有拮抗的作用，拮抗、回馈控制、促进作用跟抑制作用。好，这几个名词是属于高中的课程，老师稍微帮你解释一下。各位看这个图哦，老师介绍一下何谓拮抗作用。比如说有一个激素，它可以使来这个量从少量变成多量，少量变多量，比如说是血液里面的葡萄糖，要让血糖变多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利用一种激素，待会会学到，我们叫升糖素，好，可以把血中的葡萄糖含量增加。我们可以拿第一个荷尔蒙，荷尔蒙英文它是写 H1， 第一种荷尔蒙可以使葡萄糖由少变多，那第二种荷尔蒙它却可以使葡萄糖量由多变到少，那是 H2， 第二种荷尔蒙，所以这两种荷尔蒙就互为拮抗作用。 H1 只要量多， H2 的量就会少，那 H2 的量如果多， H1 的量就会少，好，这个叫拮抗。再来我要介绍回馈控制。好，有一种荷尔蒙那 H1， 它如果分泌的时候它可以促进荷尔蒙 H2， 好，促进我们写个正，它可以促进荷尔蒙 H2， 然后荷尔蒙 H2 它可以促进荷尔蒙 H3，促进我们就写个正号，好，促进抑制待会我们写负的。第一种荷尔蒙可以促进第二种荷尔蒙的分泌，第二种荷尔蒙可以促进第三种荷尔蒙的分泌，第三种荷尔蒙分泌出来之后它经过血液的循环，它会来抑制一种荷尔蒙，会来抑制它，来抑制，老师写个负，抑制它，第三种荷尔蒙反过来抑制第一种荷尔蒙，所以这个叫回馈控制，这个非常的重要，可以避免人体里面像 H1 这荷尔蒙分泌太多，如果分泌太多的话会造成 H2 分泌太多，也会造成 H3 分泌太多，分泌太多的话可能会造成人体的某些危害，像生长素分泌太多会造成巨人症量，好，这个叫回馈控制。好，接下来 B 点，它有特定的目标细胞，需运送到目标细胞才会发生作用，然后目标细胞具有接收这种激素的受器，我们叫做受体，所以它具有专一性。 C 点，它的分泌量必须适中，不能过多也不能过少，分泌过多或不足都会导致生理的异常，我们下一页会介绍。好， D 点，借由血液来输送，所以它没有输送管，好，这重要了。再来一点，它可以维持体内的恒定，而且呢激素的量非常少，只要微量，只要微量的激素就可以协调生理的作用。比如说在一毫升的血液中，大概只要有10^-9到10^-12，这种浓度就可以协调我们的生理，好，所以的量非常非常的少。好，接下来介绍各种内分泌腺在人体中的位置，由上开始来，下视丘这个我们国中不介绍。好，我们看到下视丘的下方这里，好，这里有一个我们叫做松果腺，松果腺的话跟两个有关，来，老师写一下松果腺。好，第一个，松果腺跟日夜的规律有关，也就是会有时差，好，是调节我们日夜的规律性。第二个，松果腺跟我们的发育有关系。第二种的话，我们透过眼睛接受到光的刺激，受到光刺激之后呢，它会活化，它可以抑制卵巢的发育，所以眼睛瞎掉的女生她会性早熟，就月经比较早，就是因为他没有接受到光的刺激，好，叫盲女早熟。好，接下来下一个我们要介绍来这里，好，这个叫
脑下垂体也叫脑垂线，或讲脑垂体，或者脑下线都可以。这个是我们内分泌系统里面的总指挥官。好，我们下一页再来仔细的介绍。好，再来再往下看。好，这个大片的，然后这边还有四个小点。好，这个大片的我们叫甲状腺。好，这四个小点，这个叫做副甲状腺。好，再往下，这里好，这一个，这个叫胸腺。好，这个胸腺的话跟免疫有关，我们是成年人哦，这个都已经退化掉了。好，这个跟免疫有关。好，我们再往下看。好，这里这两个凸起来的，那这个仔细看哦，这里是肾，这个是肾。肾脏的上方，是把它画一下。肾脏的上方这里，这里，这两个在肾脏的上方哈，这个叫做肾上腺。好，接下来这里这个黄色的，在胃的内侧是胰脏，但是我们这边不写胰脏哦，我们主要讲胰脏里面的胰岛，它的胰岛细胞，我们写胰岛。好，再来再往下看。好，还有两个内分泌腺，我们叫性腺。如果是男生的话，好，男生的话，这个叫做睾丸。好，那女生的话，这叫卵巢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利用这一页这个大表格，我们来仔细介绍各种内分泌腺。来，第一个脑垂腺，好，脑垂腺就是脑下腺，或讲脑下垂体，好，都可以。好，位置在脑的下方，好，这个就是脑下垂体。分泌的激素，好，第一个它分泌的多种激素，第二个最重要的就是我们常听到的生长素。功能第一点，它可以促进我们身体的生长。第二点，它可以影响其他内分泌腺的活动，它是内分泌系统的总指挥，它可以分泌多种激素去控制其他激素。好，是一个总指挥官，这个很重要。分泌过多的话就产生所谓的巨人症，过少的话就会有侏儒的现象。